妮妮，今天用龙头鱼来做个福州地道的酸辣汤。酸辣汤在福州上至5星级酒店以及百年老店，下至妮妮几家的厨房，随处可见。名菜厨师要是能把这碗汤的比例做好的话，基本上就可以出师了。这个是臭酸笋，也是福州的一特色，跟臭豆腐有些类似，闻起来臭，吃起来香，还酸酸的。没有的话也可以补放，多来个西红柿代替就可以了。现在的小朋友大多也不爱吃。朋友们在挑选龙头鱼的时候，可以看一下色泽，要这样看上去透亮透亮的。如果是糊糊的像米汤一样，就是泡过水的。这个是我周末去霞浦拉的，小斑点都能清晰可见。处理龙头鱼，先从鱼鳃处开始下刀，但不要切断，然后轻轻的一拉，内脏就出来了。清洗干净以后切成小段，来上少许的料酒，腌制7、8分钟左右时间。现在来处理一些配菜。福州的酸辣汤种类有很多，但是做法都大致相同，有鱼纯酸辣汤、猪皮鱿鱼的、鲨鱼皮的，还有就是龙头鱼了。配菜的话看自己，大致都有西红柿、花菜、木耳、香菇、冬笋、洋葱块、芹菜这些。猪肉末的话有些也是没有放的。一般讲究的厨师都只是用淡黄的，打散以后备用。做汤油我们可以少一点，先来煸炒肉末，然后放入姜末。西红柿是一定要入锅进行炒制的，不然再怎么煮这个汤的味道都是不对的。这是我今天第一个要强调的重点。葱段稍微的炒制一下就可以了，不然盛菜的时候比较难看。今天的第二个窍门就是醋，我们要分2次进行放入，先要来上1/3的量进行炝锅。做酸辣的很多菜都可以这样操作。加入适当的开水进来，现在来开始调味，一点生抽，可以稍微的调一下颜色。这个是虾油，不喜欢的就用食盐代替。白糖，福州人的口味起码这个小勺要来上7、8小勺的，大家可以斟酌而放。调好味以后，再把龙头鱼放进来，水开以后煮上2分钟左右时间。生粉水可以稍微的调浓稠一些，一边倒的时候一边要用勺子进行推动，以免结块。鸡蛋液也是如此，酸辣汤里面是只能看见蛋花的。最后也就是今天的第3个重点，第2次的香醋跟胡椒粉是要在出锅前再放的，胡椒粉是需要多一些的。今天的这道汤有着酸、甜、辣、鲜、咸多层次的口感，犹如人生百态。我是一个很认真做菜做视频的姐姐，喜欢的话就多评论、点赞、转发吧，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